王鹤棣竟在节目里公开吐槽黄子韬睡觉打呼噜，这究竟是兄弟情深，还是真相爱相杀？近日，在热门综艺《宇宙闪烁请注意》中，王鹤棣毫无顾忌地吐槽起黄子韬睡觉时的小毛病——打呼噜。这一吐槽瞬间引发了现场观众的爆笑。黄子韬听到后也是迅速反应过来，幽默地回应道：“这一句话一出来，我就知道是王鹤棣写的。”王鹤棣也不甘示弱，自嘲是个卑鄙小人，但这样的调侃在兄弟间却是再正常不过。一旁的黄晓明也加入讨论，他解释说，真正的兄弟就是这样的，互相开玩笑，互相怼，大家都不介意，反而觉得这样更亲近。这种轻松愉快的氛围，不仅让三人之间的关系更加紧密，也让观众们看得津津有味，纷纷表示这样的兄弟情太有趣了。王鹤棣和黄子韬的这次互怼，不仅展现了他们之间的深厚友谊，也给观众带来了欢乐。快来评论区说说，你身边有没有这样互相调侃的好兄弟呢？